燕姐，娘妈都落你家了，你们娘咋还在纸袋做活路？我妈来了。你，要不今天我们不做了，我们回去了。没事的，我一个人回去嘛。你先把早上活干完没？下午再跟老板请假。没好嘛，我拿点钱你们。你带马天买点他喜欢吃的菜，一喊我回家做。好，小琴，我谢谢你喊我哈。你快回家了，娘妈一个人站在家门口冷得很，我先回去了。好。妈，你咋来了？你不跟我讲一声，我好去接你啊！妈想你了，整天没闲活了来看下你。我也想你妈，走，我们赶紧走屋头去做。不着急，来着上次你爸生病给你们借钱，你哥一直催我给你们送过来，求你带婆家也好做的。没事的妈，小浪他们家一家人对我都很好，没有提过多少钱。小燕，婆家好归婆家好，我们要换位思考，不要拿人家付出当成理所当然。妈，我晓得了，但是这钱是给小浪家爸借的，你要不直接还给他的？韩姑娘，这钱我是直接拿还给他们，他收不收是另外一回事，还会因为我在考验你婆家。妈，我晓得了，我们先去买点菜，小浪在工地上一下就回来了。买点菜哦，我都给你带了。你看我给你提的鱼又小，像这些亲人你喜欢吃的。妈，这么远路，你来就来嘛，怎么还买起菜来呢？这么多东西，是不是很重？不重，买给你吃嘛，心里高兴。快拿给猪姐了，一下小浪都来了，我出去走哈。好的妈，不要游太远哈。我晓得。这是你人家妈妈，亲家，我是小浪家伯娘，路程那么远，你来一趟不容易哈。伯娘，整天没活了，得来看着小娃些哈。你把人离家这么远，一年都得不到看2次，你咋睡的？伯娘，娃娃些缘分，找他过得幸福都好。所以你也跟着我付小浪噻，天天都要干8万活路。要是我姑娘噻，我才不会同游。年轻人多锻炼也不是件坏事，二生只有二生福。问伯娘，我得先走了哈。哎，你妈呢？你回来了，妈说要出去走下去。你看哈妈走下去，他在这一步数，我来做。好嘞。来啊。妈，你就弄子的啊？小浪饭都做好，中午回家吃饭去。要得。走。看到你和小浪过得和和心心，我就放心了。之后我最操心的人家结了。你看，你都结婚前几年了，人家结还得不得我做了。可人家介绍几个，等于说不合适，我都不晓得要哪样成家了。妈，你不要太担心哦，这种事情要靠缘分。诶，要不你让我姐下载个幸运试下嘛？幸运是那样东西哦？就是这个哎，专门找对象的。你看这上面优秀男娃儿多得很，不少都是工作稳定，有车有房，都是真人认证过的，头像都是本人，身高、年龄、收入都写着呢。最关键是这上面都是想真心找对象的，你一上线就主动给你打招呼，还都是同一个地方的，聊得合适就能直接见面。你让我姐去聊聊试下嘛，肯定能遇到合适的。网上找，靠不靠谱？妈，你放心嘛，我有个闺蜜就是单身了好多年，在上面没2个月就脱单了，男孩子贴心得很，婆家条件又好，下个月就要办婚礼了。妈要得嘛，我回去我叫你去抓紧看哈。妈，咱们赶紧回家吃饭了，怕小浪都等不到了。
妈，来，你试下小浪做着鱼。来，你喜欢吃鱼，你多吃点哈。小浪，谢谢你把小燕照顾得这么好，不管别人怎么说，你们都要好好过日子。妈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你受一点委屈。好，快吃饭哦。妈，你坐着，你休息，我们来整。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感受年轻就老了。哎，妈呢？妈给我发消息干嘞？小燕，妈已经走了，你爸一个人在家我不放心，做这生意给你花了点钱，你有急我是个拿来应急。看到你在这边过得那么开心，妈真的为你感到幸福和踏实。妈想对你说，不管你离我们有多远，你永远是妈的心中好女人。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感受年轻就老了。生儿养。